牛家大刀肉，采用清泉无花肉，配味精、冰糖、蜂蜜、太椒酒、冬菇酱油与生抽和大葱八角调味。好，把我们刚才准备好的无花肉整只六放出，拿出白刀备用。好，把整只好的无花肉改成头刀、花刀，这样更加容易入味。下面我们开始制作我们的牛家大刀肉。大葱八角点底，把刚才改过刀的肉放在大葱上面，把我们刚才介绍过的调料依次倒在上面。好的大刀肉用原汁勾芡均匀的浇在上面，这样更容易入味，颜色自然